特别是当小猩猩开始恢复自己的本体，露出了泰坦吞天蟒的轮廓，并且主动释放出了自己蓝色的灵光后，这现场当中的每一个灵修战士彻底吓得身子发软。古克拉斯，你这该死的老东西，不是说这次的目标就是几个年轻人吗？怎么弄出来一个巅峰级的兽皇啊？这一次真的被你害惨了。身后城防战队的头目，那个绿色巅峰的灵修战士完全暴露到了极点。他很清楚，在这种级别的兽皇面前，就自己带来的这些人根本没有一战之力，完全就是平等了被碾压的节奏。我要是知道这小猩猩拥有这么强的实力，你觉得我还会带你们来招惹他吗？这一次咱们真的被他们摆了一道啊，恐怕真是要凶多吉少了。现在你们知道怕了，刚刚不是还吵着要制裁我们吗？李斯特的声音再次传递向马戏团的表演舞台中央，荡漾在古格拉斯大人的脑海之中。李斯特大人，这一次我古克拉斯有眼不识泰山，你那顿酒钱我不要了，算我请客。你有什么气可以冲我来？但我请你放掉城防战队的这些朋友，毕竟他们是我拉来的，也是为我办事。如果就这样陨落在这里，我古格拉斯无法原谅自己。说真的，徐阳和灵瑶并没有想到，这古格拉斯在自己的生命受到威胁的关头，居然能够做出这样的决定。起码在品质这一块，让两个人看到了足够的惊喜。嘿呦，李斯特，这个古格拉斯什么情况？没看出来他还是一个重情重义的主啊。李斯特无奈摊了摊手。当然，否则的话你觉得我会在他的地盘上那么轻易的骗了几十顿酒钱？之前那些都是古格拉斯暗中替我摆的，他知道我们兄弟曾经的经历，我必须要承认他是个好人。要不是他有他自己的战队，我早就将他拉进我们的战队了。许阳闻言当即露出了一抹微笑。这不要紧，我阿阳想要的人还从来没有得不到的。话音一落，就在身边李斯特目瞪口呆的注视之下，整个人毫无预兆地消失在原地。而下一秒钟，徐阳已经出现在了马戏团的表演舞台的中间。至于他是如何穿透表演舞台和下方看台这一层守护屏障的，李斯特根本难以想象。古格拉斯，我为你刚刚的那一番话而感到震撼，并且因此做出了一个临时决定，你身边这些城主麾下的战队灵修们都可以不用死了。轻轻挥了挥手，剑齿虎和小猩猩同时停止了进攻动作，无比乖巧地来到了许阳的身边，完全收敛了身上狂暴的灵气波动。整个过程仅仅是在几秒钟之内上演，完全吓傻了包括古格拉斯在内身边这一众灵修。这些灵修大师们甚至不敢相信，为何眼前这两个堪称绝顶级别的灵兽会对眼前这个连灵力波动都没有的年轻人言听计从。毫无疑问，解释只有一种，那就是眼前这个年轻人远要比这两大灵兽更加强大。至于他身上为何不曾出现一丝一毫的气息波动，这就不是他们这种级别的人能够揣摩的了。与此同时，早已经等在后台门户方向的小丑提前拉开了门户。走吧，我们老大已经决定宽恕了你们的死罪，还不离开这里的话等待什么呀？难不成还想留下来蹭一顿酒喝？小丑满是戏谑的声音很快笼罩在整个马戏团表演台上，那些城主麾下的顶级战士们一个个被吓得屁滚尿流，再也不敢多做一丝一毫的停留，发了疯一般的飞出这门户。原本古格拉斯也想追随这些人的脚步一并离去，却是被徐阳轻轻挥了挥手，直接留在了场地中央。他们可以走，完全是因为你的态度。遗憾的是，他们这些人当中并没有任何一个人考虑到你的下场。如果这些人中有一个肯留下来为你求情的话，我会毫不犹豫地连带着放你一起走。遗憾的是啊，这样的情况并没有出现。徐阳面带微笑地解释着一切，而眼下的古格拉斯已经孱弱无力地跪在了地上，他并没有为自己的举动感到后悔。如果让他再选择一次的话，他仍旧会放过那些跟随着自己一起前来的灵修战士们。只是古格拉斯很清楚，
自己这一次算是真的踢到了铁板之上，得罪了徐阳这种级别的存在，他是绝对没有可能活着离开的。古格拉斯老板，你有什么想要对我说的吗？古格拉斯无奈地摊了摊手。我他妈还不能说些什么呀，你一个手指头就能够碾压我实力上的差距，根本没办法来弥补，要杀要剐随你的便，我无话可说。但我从来都是一个恩怨分明的人，你欠我一顿酒钱，老子就算变成鬼也一定会回来找你讨要的。徐阳突然哈哈大笑了起来，看到古格拉斯一脸认命地闭上了眼睛，无奈地摇了摇头，突然在他的面前丢出两枚金币。这是我刚刚和李斯特小手他们划拳赢来的两金币，仅仅只有两金币，这已经是我的全部财产，不知道够不够还你的那顿酒钱呢。当然除了这两金币之外，还有你的一条命。古格拉斯听到徐阳这么一说，有些不敢相信地睁开了双眸，就这样不可思议地凝视着徐阳。这么说你是打算放我一条生路了？准确地说，我自始至终都没有想过真的要了你的命，吓唬吓唬你，能够给我和我的伙伴们带来乐趣，何乐而不为呢？死罪可免，活罪难逃，你虽不用死了，但是你既然来到了我们的马戏团，我们自然有自己专属的手段来帮助你赎罪。毫无预兆的一瞬间，这古格拉斯身边突然多出了几枚无比精致的小丑盒子，而在这盒子当中疯狂射出来的一系列毒针不偏不倚地射到了古格拉斯的血肉当中，很快便让他庞大的身体向后栽倒下去，陷入了深度昏迷状态。当古格拉斯再次睁开双眼的时候，他发现自己的手脚已经被牢牢捆绑在了一块木板之上，而在自己四肢和头部分别堆放着一个苹果。